10道经典家常菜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第1道，家里来客做一道这样的菜，非常有面子，看一眼就能学会，一上桌就被吃光了。盘里铺上金针菇、火腿丝，再铺一层金针菇，蒜末中加盐、白糖、蚝油、生抽，淋上滚烫的热油，蒜蓉铺在金针菇上，水开蒸6分钟，撒上葱花，浇上热油就可以了。喜欢你也收藏起来。第2道，年夜饭的餐桌上一定少不了这道蒜蓉粉丝娃娃菜，寓意着百菜一出，百财进屋，而且好吃又好看。首先娃娃菜1分为2，2分为4，水开加少许盐和油，这样烫过的娃娃菜好吃又好看。烫个1分钟后捞出，像我这样摆入盘中，再放入泡好的粉丝，再把蒜蓉酱均匀地铺在粉丝上，水开大火蒸5分钟，再淋上1勺生抽，撒上1把葱花，用热油炝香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粉丝娃娃菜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第3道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年夜饭菜品，大酒店1份128，自己在家做成本只要几块。年夜饭的餐桌上做上一道，保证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，既简单又好吃。5毛1斤的西兰花用剪子剪成小朵，碗中倒入1勺面粉，加入清水，这样能够有效地清洗掉西兰花里的灰尘。锅中加入1勺精盐，1勺食用油，水开下入西兰花，这样焯烫的西兰花会更加的翠绿。焯烫个20秒即可捞出放凉。去皮的山药切成1厘米的小段，放入蒸锅，水开上气蒸10分钟即可。然后用我家祖传的擀面杖捣成泥，捣得越细腻越好。碗中打入1个鸡蛋，搅匀打散。1个红心对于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于我这个农村出来拍视频的就能高兴一整天的事。这个视频你就点个小心心吧，万分感谢。这时候把山药泥均匀地抹在西兰花上，摆出花开富贵的造型，用枸杞点缀一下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淋上桂花蜜酱，这样一道花开富贵就做好了。清脆香甜满满的桂花香，一上桌就被抢光了。喜欢赶紧收藏，年夜饭的餐桌上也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港式茶餐厅里我最爱的是瑞士鸡翅，它保留了鸡的汁水，口感非常嫩，在家自己做也是非常的简单。鸡翅无需改刀，直接下锅，加入葱姜，焯水1分钟捞出，然后放入冰水中泡一下，这样吃起来口感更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香港瑞士汁，它是香港制造，没有添加防腐剂，味道很正点。瑞士汁和水的比例是3比2，煮开后直接放入鸡翅，再次煮开后关火，浸泡1到2个小时，这样做的鸡翅鲜嫩好吃。喜欢你也赶紧试试吧。第5道，很多人在家做凉拌黄瓜，第一步就放盐，难怪拌出来的一点都不好吃。今天就把最好吃的做法分享给大家，记得收藏哦。首先，黄瓜用这个波纹刀切成波纹片，用这个波纹刀切各种蔬菜水果，都非常的漂亮。切好的黄瓜加少许白糖，给它抓拌均匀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小红心吧，万分感谢。腌好的黄瓜不要用水清洗，沥干水分即可。加蒜末、小米辣、盐、鸡精，1勺生抽，1勺香醋，有条件的再来点香油，1把花生米，抓拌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凉拌黄瓜清脆爽口，好吃又下饭。学会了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猪肝在家里不要再爆炒了，你要学会了这个凉拌猪肝，简单方便又好吃。5块钱1斤的猪肝，加清水把血水给清洗干净，去掉腥味。锅里面加姜葱、盐、高度白酒和香料，把猪肝给煮熟。碗里面加辣椒面、蒜蓉、花椒面、小米辣，再用7成油温激发出香味，加生抽、陈醋、鸡精、白糖、香油。煮好的猪肝切成片子，加香菜，调好的料汁，抓拌均匀就可以吃了。赶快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年夜饭的第1道菜，清蒸鲈鱼，寓意着年年有余，赶紧收藏起来，免得你过年找不到。鲈鱼先切头，再去尾，然后去掉中间的骨头，两边均匀的打上花刀，注意不要切断。装进大碗中，加葱姜，一点点盐，适量的料酒，腌制10分钟，再清洗干净，这样鱼肉才会更加白净，而且不会腥。摆入盘中后，把鱼肉两边往外翻一下，水开上锅，抹上1层猪油，大火蒸6分钟，另起锅下葱姜丝、香菜，炒出香味，加1勺清水，1勺蒸鱼豉油，1小勺白糖，咱们熬个白灼汁备用。鱼肉蒸好以后，倒掉里面的汤汁，摆上葱丝辣椒丝，淋上白灼汁提味增鲜，最后浇上热油呛香。学会了过年，这就是你的拿手菜。第8道，年夜饭的第1道菜就做这道蒜蓉小鲍鱼，寓意招财进宝，福星高照，新年一夜暴富，暴美暴瘦。只要看一遍就能学会。准备5块钱6个的小鲍鱼，撒上1大把盐抓匀，倒入开水浸泡5分钟，这样很脏的黑膜就能轻松去掉了。再用鞋刷清洗干净，接着改上10字花刀。最近我都在用心分享好吃又好看的年夜饭，拜托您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您。盘底铺上泡好的粉丝，整齐的摆上鲍鱼，打上熬制好的蒜蓉酱，水开上锅，大火蒸3分钟，出锅淋上1圈生抽，撒上葱花椒热油激发香味即可。
这样做的蒜蓉粉丝小鲍鱼蒜香浓郁鲜嫩 Q 弹，用来招待客人非常的有面子。第9道，为什么你做的小炒牛肉没有外面卖的好吃？那是因为少了这一步。今天教你正确的做法：10块1斤的牛肉，加食盐、胡椒粉、老抽，1个蛋清，用你发财的小手抓匀。关键来了，抓拌至粘稠后，加1勺淀粉，再次给它抓匀。接着加食用油牢牢锁住牛肉的水分。锅中水开，加盐、食油，倒入蒜苔和海鲜菇，焯烫1分钟，捞出备用。起锅烧油，倒入牛肉，迅速滑熟炒散。都说红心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。有缘刷到这个视频的，也照着屏幕给我点2下吧，让我也欠你一个大人情，谢谢您了。翻炒至7、8成熟，盛出控油，转小火下姜蒜小米辣爆香，倒入蒜苔和牛肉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蚝油、生抽，最后大火翻炒均匀即可盛出。这样做出来的小炒牛肉香辣滑嫩，没上桌就被抢光光。喜欢你也关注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0道，怎么做不出饭店里的样子呢？其实做法特别简单，做出来色泽红亮，入口即化。先把从路边捡来的红烧肉切成麻酱块大小，然后冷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去腥，水开撇去浮沫。传统的红烧肉做法还是要焯水才好吃。捞出备运，锅中油热，直接下入五花肉，小火慢煎，将五花肉的油脂慢慢煎出来，这就是红烧肉肥而不腻的关键。再放姜、八角、干辣椒、18粒冰糖、1勺生抽、少许老抽，小火慢炒，炒出酱香味，再加入1勺黄酒和1大勺开水，给它扣盖，小火慢炖1个半小时，再加入1勺食盐调味，开大火收浓汤汁，肉已经非常软烂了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最后浇上汤汁，撒上葱花点缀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红烧肉色泽红亮，